尽管还有一位证人的作证没有完成，但是在今天的法庭上，法官宣布检方提供的证据已经非常充足，季欣然案的初审结束，将进入正式的审判程序。今天上午的庭审中，法官听取了最后一名证人 LAPD 警员的证词。在控辩双方做完初审总结后，法官裁定初审三天来检方提供的证据不仅充分，而且是压倒性的，已构成充分理由将三名被告依检方已对他们起诉的罪名继续关押，并朝审判进行。法官宣布定于本月29号进行过堂。季欣然家庭代理律师蔡文慧表示，由于此后还要进行多次审前听证会议，检方还需要完成 DNA 等证据的检验，这次审判最早可能要等到今年下半年才能进行。美国中文电视驻洛杉矶记者刘晶报道。